们说这几年这个空调实际上没有特别明显的科技上的进步，但是现在就是唯一的话就是新风空调，新风空调是还算比较实用的升级的功能但不是每家每户都要用啊。那确实，因子意思是它非刚需，好多人对空调有误区啊。我给大伙说个场景啊，老婆睡床上了，空调遥控器我在手边，老公开下空调，房间闷得很。错了，为什么错了呢？其实空调吹出来那个风是你房间里边的内循环，解决闷这个问题其实是解决不了。新风空调其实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的，就是我们传统的空调不是一个外机吗？哎，挂墙上了，塞进运气位里边那个东西，连了一根管子那么粗，大家以为那个管子里面装什么？外面的空气抽进来了。哎，对，不是，那个里边装的是冷媒。新风空调其实是多了一根管子，它把室外的空气正儿八经通过另外一根管子给你抽进来。有这功能以后，才能实现一个外循环。然后什么样的家庭需要装新风空调？先说什么样的家庭不需要装？就我前几年的话，一直是在南方生活。你像西双版纳呀、广东啊、珠海呀这种城市，还有杭州啊，他们的这种天气就挺不错的，没有雾霾天，然后呢，本身空气的湿度比较大，也没有什么尘土，加之也不会冬天特别的冷。所以的话呢，我觉得新风空调在南方城市的话，其实是可有可无的一个存在。其实正儿八经新风空调是比较适合北方城市的。这话怎么说？北方的一旦到了冬天，不敢开窗，房间里边有味儿。现在的商品房密封其实特别好，对，你睡一晚上以后，空间的氧气浓度会下降，然后往往一些什么起床气，对，起床困难，睡不醒，跟你室内的氧气浓度有一定的关系。对，新风空调其实干什么事儿？其实就是把室外的空气，通过一个过滤，然后吹在你的房间里，把你房间那些浑浊的空气挤出去。新风空调，比方说那个卖的比较好小蓝逸，就1.5匹的这种挂机新风空调的换气效率有多少？60到80。一个房子是多少立方？那10平方，可以简单理解成半小时换一次空气。对，是的。另外一个不敢开窗原因什么呢？尘土大。第三一个有时候临街的一些楼装了以后特别吵，所以说好多人开始装什么新风系统，对，要不然不便宜。就是南方的话可用可不用，没必要装，我觉得。对，北方的话如果有条件可以上。咱唠点比较细节的，好多人知道新风空调没买什么原因？费电。但实际你不知道，现在市面上的新风空调，它那个新风可以独立开启。对，举个例子，一般的电机就是它那个额定功率多大？15到20。你最终18瓦来算的话，后期给我贴个公式贴在这儿啊，天天开24个小时来算，一个月不到10块钱。有几个品牌新风空调卖的不算贵，跟他们家的那个主销的机型可能额外增加了功能，对，贵个100-200、300。就新风空调线你比较熟，就说几个新风做还不错了，给大家来抄作业。像 TCL 的小蓝逸、小蓝逸 Pro， 他们今年的新款，然后还有这个 Q7 Pro， 还有华凌的新风空调大1.5匹，然后还有美的的这个劲新风。其实这3款价格的话，都在2000出头。1900、2100左右，所以就是大家觉得哪个品牌比较认可，就可以买哪个品牌。这几个价格差不多，喜欢哪个牌装哪牌就可以。华凌堆料足一点 ，TCL 做的早一点，美的的话，现在的空调销售所谓的一哥嘛，名气大一点。